什么人？你终于来了。什么意思？又是这个地方。叶枫，来，来找我。出来一见。越往深处走，血脉感应就越发强烈，看来是快到了。自我重生以来，我一直觉得体内有股力量在暗暗波动增长，是我前世从来没有感受到的，不知道它是随地经而来，还是与龙皇有关。到了。真不枉本皇等了这么久，竟然等来一个绝世天才。让我前来的是你。干什么呀？好久没有尝过天才的味道了。来，快献上你的斗志！不对，这气息不是我感应到的那个。藏头露尾，不玄虚，灭剑气。弄个破龙要什么？想要我的命，你得亲自来取。你的命不归我收。我只要你身上的气运，先自费修为吧，我保你一会儿少吃点苦头。你是九天道宫的人？不错，在下九天道宫巡查使地煞。来得好。这是阵法，你怎么会有？这个世界没人会，但不代表我不会。传奇必当，我杀过很多，实力都很一般。敢不敢跟我赌一场？赌什么？就赌你会死在我手上。你吹牛的本事倒是不错。血脉之光。竟然被吸走了，龙天之夜，等了，体内那股未知的力量衰退，至于圣衣的力量也跟着骤减，反倒是地精毫无影响，难道这气运只与血脉有关的？我果然没看错，即便是九天道宫的圣子，气运也不过寸许方圆。你的气运竟是他们的千倍，多来点，再多来点。不行，我一出手力量就会被吸走，这样下去不是办法。不对，还有一招。该死，流光之法。没猜错，在气运珠的压制下，他怎么还有功法可用？看来我猜的没错，气运就是血脉之力。你说什么？所有招式的施展皆离不开血脉之力的加持。看来我穿石而来，地精不仅给了我无敌的功法，还给了我最强的血脉。什么穿石？什么地精？在说什么？多谢你替我解惑，重新认识一下吧。在下云虚大陆第一天才炼丹师叶枫，玩阵法我才是祖宗。他竟然逆转了我的大阵，给我住手。哼，我的气运竟然都被吸走了。我的气运
算你破了阵又如何？杀了你，你的气运照样是我的。好霸道的功力，这人竟是长子。受死！快速度！这是你自找的，没死道尽。输了，这是什么力量？这黑色道气的威力太强，看来以我的境界，还是会被反噬。有人唤醒了我，你就是我的主人。这气息真的是主人。龙皇现世，这是在跪什么呢？终于来了，叶枫。见了本皇还不跪下？一个死了肉身的灵体，找我来是想求我什么事？直说。把肉身献给我。好强的威压！